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。我现在来开箱的是这个鳄鱼夹的探针。好，原本这种电表附的都是这种上面尖尖的，然后可以直接，可是这个有时候只有2只手，很麻烦。那这个用夹的会比较好用一点。但有一个问题呢，这种呢，它里面附的线芯其实是很细的，所以你只能量小电流的东西。那这种原厂附的呢，它是可以量到比较大电流的，看这边有，这边有到600V、600伏特 Max， 所以你用大电流可能还是要用这个。那如果你是量电阻啊，或是其他比较直流电、比较小电流的东西，那应该可以用这个来代替。这个用夹住就可以了，鳄鱼夹住就可以量了。比较方便一点，不用2只手一直在那边固定住，然后就没办法做其他事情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它线芯是蛮细的哦。那詹姆士等一下会把它里面补一些血，看一下。好，看它这外面的塑胶很厚，但是线芯只有一点点，现在看得到吗？好，那这边呢，它是直接夹住而已，所以到时候这边可能要补一些锡上去，让它接触面积大一点。那只用这边把它给夹住。看这个红色的应该是一样。好，那就可以把它。然后给它量一些电阻啊，或是有没有导通之类的。好，那像这个按钮的 switch 的话，你要检测的话，就不用2个碳棒在那边弄很久，还不知道有没有对到。那这种鳄鱼夹的话，就可以直接把它夹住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然后一交代表就有导通，好，这样就 OK 了哦。鳄鱼夹的探针我们就开箱到这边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